从酒店出来，对面就是往走的JR路的车站，往走站。好滑。这个对面是东恒印。今天往川州方面的车全部都停运了，因为大雪，连售票亭里的人都没有，所以包括这个溜冰雾云号也都停了。所以坐到总站荣滨，然后出来以后往2号出口的方向，这有去秋珠机场的标识。从这2号口出来，这有一个永旺，然后往前走路口左转。荣滨站的交通广场。这应该是一个候车亭，根据自己的航班，在这里等车就成了。기다려주셔서감사합니다。机场很小，候机室只有一个。这是待会儿我们要坐的小飞机。雪墙里走，都大雪封门了。我们提前1个半月在破冰船官网上预约了今天下午的破冰船，但昨天收到邮件，今天因为风大，全天停航。我们先去确认一下，另外看看明天能否发船。现在还不知道明天能不能出发，应该从这里登船。坐不了破冰船，只能来往走监狱看一看。上午9点到下午5点。好美啊！这个是官署，里面不可以拍照。这些红房子是当时的职员的宿舍。
地方法院川路，会议室，单独的法庭。哇，这是合议法庭。哦，这个是做魏征的地方，魏征的故房。天哪！就吃米饭没有菜，还有萝卜。这边往里走是腌菜库房，还有耕耘库房。笑うことも怒ることも泣くこともできません。それは体力を消耗するだけに過ぎないのですから。誰に要求を連れて帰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そんな北海道这个视频是当時の開始の当时用这些犯人今でも修建这个中央国道、中央道路这个一个历史。私は今这边有一个叫二建冈的监狱分所。也是个食堂。监狱的神社。这就是牢房和看守所。这是一个，就是有五个放射状分布的5个牢房，然后哨所设计成8角形，站在里面可以看到所有的牢房。这些牢房一直用到了1984年。这个是中央牢房。
社，这是公社。进入第二社看看。从这个观察室能看到这个1社、2社、3社、4社、5社的情况都能看到的。设计的挺好。这是浴场。这应该是有几个单人牢房，没有光亮。教诲堂。监狱食堂，现在已经给改造成一个餐厅。我们原计划第2天前往北海道的最后一站川路，而且预定了道东三湖的1日游。但 JR 从往走到川路方向的车，第2天因大雪继续停驶。于是我们决定提前结束北海道的行程，从往走飞往东京。前往女满别机场的路上，又看到了被大雪覆盖的王走湖，湖上还能看到许多露营和冰钓的游客。